好，开始喽 ！Hello， 跟大家打个招呼吧。嗨，我们今天找到的是我们的盛源跟我们的子婷夫妇来直播。对。啊，哦好。那想要问两位，就是目前就是剧情里面，其实走到一个蛮暖的部分。对，然后。现在好尴尬啊！对对对对对对。对，其实我们两个赛事以下讲蛮多话，但是都不能用。我们哪有？为什么？不能用例如。就是我们会一直就是开玩笑，讲一些话。是是是是。然后每一次我要跟他讲话的时候，就说碰跟那边很近，不要被收音。所以你们其实，在剧里或者是在其实现实生活里面也是蛮搞笑的这样子。他蛮搞笑的啊。他也蛮搞笑的。所以就是完全就是明杰是本色演出在里面。其实我跟子婷有讨论过，就是我们有一天突然就觉得我们两个人之间是通的。对，什么样？以前都是不通的状态。对，因为以前毕竟之前是他喜欢我，对，我在跟人美，然后后面又是一个假的感情，就是我就是想要利用他报复家。对，然后后来又进到我开始喜欢他，也是一瞬间的事情。后来好像通了，就挺开心的。那明杰最近就是有荣获我们就是三立台剧的流量王。对，因为你超越了就是上一档戏《泡泡虾》的王妍希，那因为就是喜雷哈喽的这句话，就是完全就是刷爆了各个论坛。那我们有什么想要跟大家说的新，就是得奖感言这样子？非常感谢大家的喜爱，然后也非常感谢美国导演，因为是美国导演让我有这些。你是海豚吗？所以我们的外景导演啊。对，刘建律导演让我可以玩很多我想玩的东西，然后也让我加一些好玩的戏在里面。有一场戏他顶楼跳楼吧，美国导演就说你就这样停，因为我当场先笑翻。顶楼跳楼是货柜那个吗？谁是货柜？是喜在哈罗的那个地方。懂。然后其实最一开始喜在哈罗只是我在走戏的时候想搞笑一下。然后我然后导演就说好，你等下这样讲。我说哈，就这样讲吗？喜在哈罗可以用。你就讲，然后结果真的就因为这一句话，就是整个爆红。金叉柳柳成枝嘛，真的是导演的 ID 了耶，那是导演。其实他都是我想的，只是他让我真的想。但我禁止他对我讲这些话。对，他说要我在他面前当一个老老实实的谈恋爱吗？为什么会笑场吗？还是？他说你不能有一天跟我说喜雷哈喽，我会揍你。对，就是有一个在这个行业的一个很资深的一个老前辈跟我说过，说给我好好演。资深老前辈是你的？是谁？是哪一位？没有，我不是资深老前辈。第一，我不是资深老前辈。然后第二，我也没有叫你好好演。十年树木，百年树人。老老感情戏。十年子平，十年树木，百年树人。因为你知道有好几次他都。没有跟我讲他要怎么样，他突然来一个阿弥陀佛，我就笑场。所以那个汽车啊、海豚这些都是你即兴演出发明的。他说你一直跟我一起海豚呢，这样。他有时候我在那边演戏，他自己会笑得很开心。我在想，因为他一直想要找，他有个疯狂的灵魂，他找不到一个角色做他想做的事情，于是我就成为了可以让他这样子尽情玩乐的一个对象。了解，其实海豚是他发明的，真的，应该是戏中目前最疯那个角色吧？你自己觉得？现在很久没疯了，想疯一下。最近有人开始就是两个跟你一起，就是明凤也开始就是跟你有一点点有的拼，好笑的是好像他同的戏，靠北。有，是他在那边骂肖申美什么，我中药什么弄到我女婿，我儿子都脚软什么，反正。他进的戏太好笑了，所以你们两个如果是你跟他两个比的话，你是会不会觉得说干脆来一场直播，两个比搞笑？希望可以写一场跟他的对戏，但是我跟他现在的距离比较远，我们的线比较没有关系。你说你可以外遇，好开心哦！外遇明凤吗？这有点鬼鬼。阿内跟他没赛哦。请外遇千娜好吗？何哥，我惹不起，不要闹。千娜大家就喜欢我们两个人这个娘娘的环节嘛。对，所以现在就是昨天演到就是有一点点难过的部分，两位从之前就是子婷不断的去追求你，然后到好不容易修成正果，那现在又遇到我又坏掉。对啊。那接下来大家网友其实有在就是赞叹说明杰越来越会演了，而且他整个在里面看起来就是让人家很感动。
对，那你有没有觉得最近的剧情走起来在其实子庭帮了很多忙啦，我觉得他让我可以很放心的去做我想做的事情，例如在感情，例如在长线剧，还这样说，感情性方面，就是他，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值得我信任的对手，他我们在做很多感情戏的时候，我们都会给对方一些感觉，就包括假如说有时候握着彼此的手也好，昨天就那场戏有捏捏小手，对，也没有在正大光明里面捏啦。就培养情趣的时候，是在医院的那个吗？因为其实我有点快崩溃，他叫我 hold 一下。对，因为他很常就是在试的时候情绪来了，然后接下来的时候眼泪刚好干掉。你换一下，示范一下刚刚说捏捏小手。对，捏捏小手。躺着，然后我是很难过，我就这样子抓他，这样子，这样子，就这样，然后我就。然后捏捏小手，一握到之后就更难过，然后就叫我 hold 一下。就是我们也会一直讨论，哎，这个戏我们该怎么演，这样我觉得很好，对我来讲是很棒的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是傲娇边有一个小考验给我们的，就是最暖的另一半丈夫。对啊，其实跟上好，他们有的拼。哎呦，但是你们是已婚啊，他们还在耍甜蜜，星星糖的那个还在撒糖。对对对，好，大家可以帮我们加油打气。好，那我们请。第二胎可以安详交代吗？啊，可以冰第二胎可以安详交代吗？你怕滚床对不对？你们上次不是也是暗场交代吗？你怕有吗？两次都有真滚啊！你什么意思？这怕滚床吗？怕。那多滚几次喽。就他真的从床头给你滚到床尾，用滚的。到沙发。对。我就滚到底，在旁边拍什么意思？你去外面跳滚呢、啊？哦，我以为是跟你站。对，刚刚我忽然间想到蒲心牧场。蒲心，你不要露拍，不白。我当你的面跟我老婆滚床，我让你对我老婆死了这条心。情何以堪、啊？所有的木庭面，我要一次解决掉。不要闹了，你不要有机会好不好？这么多对象，其实慕白比较爱我。每一天看到我就说他没有，他只要一直没有看到我，他就会传赖给我说好想你，很久没有跟你见面。嗯，都有讯息，你要看吗？我找讯息给你看。好，来，那我们要出题目咯。对，这个玩法是呢，要考验那个 Coco 对子庭是不是真的了解，所以这两排都是给子庭拿的。对，就是我们会出一些关于子庭的题目，然后你要。依你对子庭了解来回答出来，这样子。到几年？13年。乱讲、哦。太多是不是？好。然后子庭来举圈圈跟叉叉。好。OK， 好，那请问，子庭的鞋号？鞋号？鞋号？鞋号是多少？US 应该。我不知道 US 怎么翻，你要帮我翻译一下。好。US 应该八号半。八号半是几号？八号半。欧制的话是，我查下来。这个有 mark 在里面。没有，可是我知道我鞋号几号。我是瞎猜的。好，那请问有中吗？我不知道。US 八号半的话，如果是欧制是。等一下，他要丢进去。等一下，我改八号，我改八号。八号吗？八号吗？你在回想那一天，对不对？我没有回想，我还没有回忆。他那天，因为他有一天跟我说你的脚很可爱。那天能看到我的脚。可是看，可是我不可能看到就知道大小。OK。欧智是39。那我的脚23.5，你现在有对吗？23.5。没有，错了，错了。差超远。好。对。他脚应该是多少？他脚应该会是。23.5，那所以是6.5。啊，好大，太大了。好，再一题好了。再一题。那请问，子庭哦，这个角色在里面就是有在前面的时候跌过哪些东西？摔过哪些？例如，摔过一般地板吧，然后摔过牛屎，然后摔落水过。对，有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还有一个吗？还有一个，我想想啊，面粉也算。面粉不算，面粉没有，它是跌下去没有面粉。对啊，山沟，
对，山沟一个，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牧草，对不对？对，牧草。再给我提醒一百，哈哈哈哈哈！那这题也是 KK 啊，这题也是没猜对。对，好，迎风来了，我最爱迎风。哎，不好意思打扰了哈。我们好，刚那个小林姐有，刚刚那个明杰有许愿，想要跟你告白。真的。对。两个明杰。对。哎，真的哎。你最近也非常疯，所以我们两个。我们两个疯子吗？要对在一起。但是你双疯，我在想看你疯得过我，所有的话都杀了。不要脸！不要脸！昨天本来有一个，但是他们后来今天没写，让我讲。嗯。哎，杰扎波浪哦，杰，然后他自己捐淡淡的烟香。然后这个应该是针对天那个萧天雷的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医生他就讲啊，淡淡的忧愁。是啦，那是查甫人，那方面无法度啦。但是问题是，今天剧本写出来并没这样写，剧本写出来是写太监，换词写。所以啊，你可以赢得过，你讲出来吗？目前要先暖男，但是我会一直当你的忠实观众，希望我哪天可以跟你对到。他现在就想要当暖男。我那天看你们两个的那个戏，很感人。谢谢。想要抱在一起。昨天把靠背，哈哈哈哈哈！太人了，是孩子。我可以看的是你的靠背吗？啊，没有。靠背，哈哈哈哈哈！靠背实在太经典了。对，那我们再想想一题。他当初很感人这件事情，其实明显不会哭过，你吓到。真的吗？男演员算很少有很多，不能这样讲，就是男演员很少这么多眼泪，所以他几秒都有泪。我没有说他急，所以是那种水龙头一打开就停不下来。水龙头一开就停不下来的概念。估计是这一位教的。嗯。对，都一。江子平小姐。哦。好的，了解。是女士。哎，出现了。好的，你妈。对，戏里面的妈妈。他妈本人是不是？再一题。子婷，子璇生日是几月几号？他绝对会讲错。十二月。他绝对会讲错。已经错了。哦，对，说错了，十一月。但他绝对会讲错。十一月二十号。十一月二十号。十一月二十四号，二十四号，十一月二十四号。太慢了。一月二十四。对。好，所以1月24，因为他晚了一天传生日简讯给我，所以我觉得他会讲错。11月24号，他25号才跟我说生日快乐，不好意思吧，11月24号，好不用心哦。没关系，那是我们不相爱，没有，但是你不知道，我为了帮你买个蛋糕，我跑遍全台北，只为你买你最喜欢吃的蛋糕，所以当我买到的时候，已经过12点。天哪！哦，可是李慕白在12点的时候跟我说姐姐生日快乐。老凯。好，所以刚刚到现在就是这一题而已，总共三题，对不对？要让我睡死在一题的、啊，塞一题哦。好，那我想一下哦，请问，干脆子婷的体重，三围好了，这样可以吗？三围他不会知道的、啊。对啊，24 Hello， 喜雷 ，Hello。帮忙哦。好，那请问子婷叫他的戏里面的 baby 叫什么？这就很简单了吧？哎、欸，这个太简单了吧？戏里面的 baby 什么意思？你在思考吗？不是，我听不太懂这个问题。就你的小孩在哦，小点点啊。好啦，就这样。好，我们饶过你，因为两位待会也要去就是排戏了，对不对？演戏了，对。那很开心今天可以找到两位直播，谢谢。对，那之后可以预告一下剧情。预告一下剧情，反正现在因为我们的小宝宝出了点问题，对，那之后也不知道会怎么样，但是我想我们应该会齐心协力的去完成这件事情，因为我们现在是真的很有感情，在戏里也是，在戏外。洛开，哎，洛开无滴耶。因为他常常都抓到私底下我在跟洛开开杠，可是就是聊一些很简单的事情。是吗？当然啊，不然能够聊。干嘛呢？所以我跟他
他每次只要跟我对戏，我就对他翻白眼，所以他都很认真。了解，我很常抓到他跟李慕白在聊天，所以私底下其实也蛮常聊天的。跟李慕白聊的，我跟你私底下也很常聊天，那你在说什么？我们现在都不是聊好啦，两位的这个可能要两位的恩怨可能恩怨有点深。我怎样？我对你不好吗？而且你看我给他吃，我有什么好吃的给他吃？你不是只给我吧？我想大路上都有吧？喂的白白胖胖的，这大路上都有吧？你就给我吗？就给你。我等一下就 po IG 哦。好。好，那我们就请大家就是期待一下今天的剧情。那要跟他说拜拜了。我跟子璇现在做了不只是我们的感情戏，还有我们的叠对叠，在爸爸妈妈那一块，我们会充当小助手帮忙，一起这个对抗坏人。我什么时候从坏人变成好人？当你爱上发现你爱上子婷，对抗我们的 Sugar Daddy 哦。所以现在子婷决定不要爱你。你就让我当回坏人吗？虐一点。给他虐下去。赶快找慕白回来吧，我累了。你可以慕白啊，你可以找千啊，你可以那个什么，你可以想要的。反正你现在是慕白嘛 ，hero 嘛，那个骷髅，那个背起来，你懂吗？哎，你知道你知道这不是圣元，你是说圣元吗？他的占有欲其实很强，真的。他占有欲很强。其实五个人的占有欲是。他说不允许。不允许。他完全不允许。不允许。好。他后面这一段，结果后面影片这一出来，他全都用后面那一趴。他不允许，是我不准，你给我试试看，就是这样子。OK。提起别人。好，这也是差不多要跟大家说再见喽。好吧，拜拜。好，大家锁定今天晚上的天之娇女。谢谢。